起飞 T80 的起飞机轮机在突然发生坠机时记录下来，他们有的迫降在水田里，输在大船上，有的则直接倒扣在稻田里，摔在田埂上、机耕道上，还有的无人机电机电条起火。坠地之后，用户只能把沉重的无人机背出稻田。那么，这款极飞 P80 农业植保无人机为什么会频频在作业过程中非正常坠地？这些无人机的用户在使用过程中又经历了哪些令他们无奈的闹心事儿呢？抖音